常吃点这种肉，一年四季不咳嗽。比羊肉要便宜，比牛肉还滋补。现在正值秋季，天气凉爽了许多，但是空气特别干燥，所以去秋燥、防咳嗽很为关键。我们饮食安排也要跟上步伐，牛肉和羊肉燥热比较适合冬天吃，暖身暖胃，但是鸭肉是非常适合夏秋季吃的。鸭肉是秋季进补一种营养很高的肉类，鸭肉的蛋白质含量很高，脂肪含量也分布较均匀，还含钙、磷、铁、烟酸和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。鸭肉性凉，味甘，最大特点是清热去火、清热凉血、止咳化痰，另外还具有增强食欲、利水消肿、滋阴补虚、养胃生津的作用等。鸭肉和莲藕两者就是很好的搭配，莲藕和鸭子都是生活在水里的，鸭肉不温不热，再加上性温凉的莲藕，可以清热驱火、滋阴润燥，对热咳有一定的帮助。平常把鸭肉和莲藕一起炒，不仅美味滋补，而且还能预防咳嗽。话不多说，下面就为大家分享一下这道菜的具体做法。如果您也喜欢，欢迎收藏，有空不妨一起来试试吧。重要温馨提醒：鸭肉与莲藕适合热咳，不适合寒嗨。如果是因为受凉受寒咳嗽的朋友，就不建议吃。鸭肉炒莲藕原料：鸭肉9孔莲藕，青红辣椒微辣微甜的那种，料酒、生粉、食盐、酱油、蚝油、花生油。烹饪过程：第一步，取一块新鲜的鸭肉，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，放入盆中，加入一点花生油、几滴酱油和料酒，搅拌，进行腌制10分钟。第二步，选用青红辣椒各1条，冲水切好放入盘中，莲藕也切好放入淡盐水中浸泡，这一方法可以防止莲藕氧化变黑。第三步，水开，加入莲藕，焯水1分半钟后，捞出沥干水分，接着洗锅，在热锅加入1勺花生油，倒入青红辣椒和莲藕，翻炒半分钟，起锅。第四步，紧接着碗中加入小半勺蚝油、生粉、1勺清水，搅拌成酱汁备用。等锅里油温热之后，倒入鸭肉，中火翻炒2分钟，再倒入酱汁。第五步，最后倒入莲藕等，再翻炒几下，加入小半勺食盐提味，焖至鸭肉收汁即可出锅。这样一道简单的止咳菜就做好了。大家记得买家养的那种土鸭来炒，虽然贵点，但肉质味道要比饲料大棚鸭香很多，而且要更营养。温馨提醒：鸭肉不能和什么一起吃。鸭肉与板栗是不可以一起吃的，很容易会引起腹胀、腹泻、消化不良，严重时还会出现中毒等现象。还有就是兔肉、木耳、杨梅也不要和鸭肉同时吃。什么人不能吃鸭肉？鸭肉属于寒性食物，虚寒体质、脾胃虚弱的人是不建议吃鸭肉的。